家如何？是在录啊。我的正在录。但是我头被我自己的头发刺得有点刺，然后又开始手套很紧啊，超紧，塞不进去。口袋都有关好，他以为他应该是太深吗？
我就一直滑熟的好了。为什么？新的还要花时间呢。我想多练习。新的怕怕的。新的要花时间去认学到，等于你要滑两三趟在那边认学到，没练到，那不如就直接练。对啊，对啊。我也觉得滑滑比较难的，但是我觉得好可怕。没有比较难，差不多，只是我们不认识而已。而且最后这一段啊，大概那边缆车出来，这边就要直冲，不然你冲不到站。在河流注意那边也不要刹车，因为这边其实是完全平的。我觉得我的姿势跟这个人有点像，对，就是现在在看程度，我想练到差不多到那个人对吧？蓝色的那个，对啊，没有看到多少动作，是这样，声音坏掉，头子已经冻僵了，哎，偷学别人的 pose。我现在已经因为这些雪道很熟又很那个，我已经敢那个了。那个？身体往前顶。对啊。但是我不知道那时候我有没有压鞋子，不知道。我觉得老实说，我鞋子好像还是穿很松，因为穿很紧，脚会痛，然后就穿不敢穿太紧。你是打混？好了，反正今天很熟了。这次富良也很失望，脚痛痛，滑得很丑。嗯，我有进步了。我没有。但是我右脚我踩得比较实。对啊，你右脚进步比较多了。因为他 我告诉你，我还在研究我的左右脚，我在觉得怎么，我觉得我的右脚动作比较标准。左脚是用蛮力，但是不标准，所以到最后这就要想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我们要滑到几点？你一直问。已经尿过了，再至少滑四次。滑四次很少哎。就滑。还好啦，现在12，我刚逼过的时候是12:17。嗯，对啊，四次的话也才1:17，然后不管我们要吃汉堡排，或者是要吃没吃过的那一家，都没有时间问题，就只有你开车的问题而已。开车不是问题啊，就是打死不知道他哪里会没有路灯啊，我觉得没有路灯开车很可怕，然后又不是熟的路，我觉得更可怕。那就是慢慢开而已啊。啊，后面很死硬，那让他超，他超了我就跟好，后面就这样。希望都不要有车。有车也很好了，我就有一台车在前面。有车就是在你后面，你就是一副会紧张的样子、啊。我不会紧张啊，我是说你哪有不会紧张，我就不想加速这样，我不想加速，让他去加。应该说完全天黑的时候，现在完全天黑的时候，我只有回旅馆的路敢开到60了。又觉得又宽又弯曲又很低，很稳的感觉。不过我觉得从这里连接到头毛姆的路，好像几乎都是高像高速，但不是高速的路、嗯。不是啊，我们一路开来怎么会像高速？不是高速，像高速哎、欸，不像啊，像啦。你最后下来的地方哦，只有那一小段，只有那一小段，到南富良野就没了。哦。南富良野在同方母之间，那个应该比较像道那种感觉。那一段的话，就是你要猜的话，确实有可能就是没路灯。我要说的是，那一段如果车不多的话，反而比较安全。我说的安全是说，没有很多的车去把下面压的又变结冰那种，然后依照这种雪况，就是整条路都是松。就是路雪粉路，刹车力 OK 的路，你碰得到吗？可以吧。嗯、你一直盯着他看啊、喔。然后戳他一下。来不及。
啊，争取今日的松松，还是我等一下就不练，反正之后搞不好被迫每天都要练，我不如现在就进去松雪里面回忆一下好了，可以哦，自言自语。刚忘了给你两个手套放背后，没关系，很暖欸。而且我在想，是不是可以上午用一双，下午用一双？对啊，你觉得是？我现在里面有四双欸，我可以分你一双。我不用，谢谢。现在觉得冷的是手臂啊，我都没有，我就只有手指而已。好冷哦，手指的部分。嗯，觉得这件衣服也比较不耐，是吗？绿色是臭臭，这件不耐寒。臭臭。嗯，绿色的都不知道我们去吃什么，应该是火锅吗？吃完就身上很臭，我自己都觉得自己在臭。里面有车。停着的还需要转吗？哦，好，真是个好。会吗？不会。车停着就不用转。他正在跑。所以你要滑左边吗？我都要滑老路。哦，好。而且我现在打算说啊，我不再练了，我现在去滑松雪好了。哦，你说是我头发五没松雪了。头发五如果只有开下面的话，我多的是时间练。我听到别人的勾破声了，哔哔哔。我的有在录哦。有啊，今天稳定。好的。应该是哦，应该是我。那我就走右边，然后蹭这一段。这么小也要。那来向右走。你要不要也来啊？我就到我都一起啊。好的。右转，右转。你在，你有听到？前面要掉下去，好笑。前面的话，其实右半部也很松弛。你不会要进去啦，很危险。哦，第三个棒子。太陡了啦，不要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还是在雪上飘，
很雪上飘的感觉。嗯，你有冲吗？你有进去吗？我进去啊，我从上面下来，这是因为雪很深，所以直直下来就出来了，不用转弯，这里就没速度了。脚啊就好出来，啊、很胆小。晃一下，就是松松的感觉，就是去一下就跑出来。动不了了。我今天才想起来一件事，就是要直的滑行一段再转弯，不然我每次都滑成 Z 字形，就很累。这次是我的小腿，对啊，撞到。走还是好冷。
都没有看到他们在滑的样子。谁们？就那个女生。哦，他们今天走吗？啊？什么东西？我也不知道他们在哪里。对啊，没看到就是。对啊。欸，他们有棒棒。谁？他们这次加棒棒了。哦。我是小叮当撞比较好。我每次看我都看到现在时间，我看到右下角，那我结束时间是在哪里？在前面。左下角，就是黑色那一行，欸，它就是往前看，就是哦，左下角会秀什么2:50还是什么？哦，那我试一下就看左边一点。没有，我刚就跟你讲，就是最后面那，后面。现在雪是往下降，嗯，速度中等快，没有风，没有很飘。我怕我手套怎么掉了。小叮当。对啊，小叮当模式。然后又很，这只又快出来了，这只手还回不去这个袋子里，可以帮我吐一下？对对对对，你自己来卡。带不准回去，很累，太小了。这些应该是回得去的。小叮当一下有好一点，手还是很笨拙。都不在东莞那边的山，然后在玩那个搜雪，玩得很高兴。嗯。要再去缆车下吗？后面那个缆车下，缆车站下，就一道而已。刚那边、啊、就一道，一点点。完全是练习直冲的地方，不过最后的着地，大车谁就着了，很丢脸，很不好意思。不知哦。不过我真排队都摔倒了，排队可以就躺着的。我是往左倒了。我是往右倒。10:30开始滑，我猜是10:30开始滑。谁啊？我们呢、啊？不是10:50吗？哦，10:50开始滑。对啊。11:50过了一小时，现在快要到第二个小时。
尿也尿完了，不尿再尿了啦。我没有啊，我现在也没喝水，所以感觉现在属于稳定状态。好呀好呀，我就是现在在挣扎，到底到底是要吃汉堡排跟姜烧猪肉，还是吃汤咖喱？你觉得呢？如果以接下来的伙食来讲的话，还是不要吃汤咖喱的好，因为那边好像没有汉堡排。新野，嗯，对啊，新野的话，汤咖喱已经算是好吃的了，好吃啊，对啊，所以意思就是说可以再去吃，意思就是说这样子就会重叠很多，搞不好新野要吃两次汤咖喱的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再吃的话就太多了，应该会吃一次新拉面店吧？那你也才有一个拉面跟一个汤咖喱，那然后嘞，其他的又不大行。螃蟹，哦，出去外面吃一餐螃蟹。那也要他有存在的状况下可以吃。对，但是我记得我问过 Sherry， 他有跟我讲过名字，但是我忘记了。等一下问旅馆也知道，搞不好知道旅馆的时候就我们啦、啊。已经又搬回来了吗？搬外面啊，外面能有几家店？哦、搞不好就是他。他就是那一个螃蟹店。他有开吗？他有餐厅吗？有啊，一定是有餐厅的啊。有好多人来了。哦，依照这个数量，我认为下面还在排队啊。对啊，没事，不要下去了。我今天第一次看到那个、欸、那个，然后这个是我吗？这个是我吗？我从一个比较高的地方。没有，你的板没那么厚吧？你的板是两条，它这个是雪板。但是我觉得我刚出来的地方没人出来过。你觉得是你吗？我觉得是，我脚是立起来的、啊。你有这么厉害？After you。不要太近。你说有人是不是？我们出不去是不是？他们走的话，他们都走。卡住了！即将抵达下车点，请抬起安全杆，做好下车准备。我去贪心去太高的地方，没有坐过。看你爬了很久，下不来啊。你先、啊。
我看我们在奥智上面念过说不要撞机器，刹车不灵，后面被念不要撞机器，然后也叫你撞，然后换我被念。哎呦喂！撞了，撞了！这是屁股有顶的。但是没有，我脚还是被撞。那手？我小腿被撞。还穿雨衣，这是雨衣吗？很像。很荧光哎。没有，那难道是？不知道去哪里买的，好荧光哦。好冷啊！我想想看，上次我们去，的确是还有点不足。上次去爬山，是白马，冷到爆，那是要戴手套咯，而且要防水的，有够冷的，冷到爆。这个人头上的一根粗棒棒，像360啊。是啊，我要检查。手机有带。还是左边吗？不要，你连这边都会觉得滑太快了，那边就会觉得更恐怖。不过好像也觉得好像滑够了，够了吗？有一点，就享受一下松雪啊，其实星星也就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我要滑朝向左边啊，慢慢滑也好。就是慢不下来。你也觉得慢不下来啦、啊？就是控制，就滑一下嘛，又不一样的雪道。好，可以啊，我可以慢得下来，会比较用。要很费力的。要稍微费力一点。是啊。就是拿棒棒跳朝雪的。那是棒棒吗？很小，拿在手上。好近啊！对，他们也是全脂肪往下，不然动不了哦。对啊，只要习惯那个速度，其实可以一直连续。没有，GoPro上 OK 吗 ？OK 啊。我的有在拍吗？有啊。每次上来我都有看一下。真的、哦？因为我就觉得他一直好像有点故障。没有，好不好？不要诅咒他。我是陈述事实，那不是故障，是有些状况。因北北都是北海道，这边是大松雪，那边没有，那边没有吗？可以说那边没有吗？那边雪量没有这边多，我就说了嘛，你还记得我讲什么？双重后面吹过来。就是依照历年的记录啊，就是同方母是最后的，很晚也会有到了快200，就是多的时候一路带沿路下到他头上还有，啊中等或少的时候下到富良野后面没有，对啊，就差那么一点。这两个在沟通。没动力了。有。我出去呼一下。对，呼应他一下。呼，哟呼。那就要左转。好，左转。哼。啊。
啊，他三不五时会抖动一下，为什么？啊？他三不五时会抖动一下。我看看，是风吹的吗？不是吧？有人在抖他吗？因为右边那条是不会有在抖。那条很重。那个也不是重啊，是雪，是雪都它不动，所以雪就越粘越多了。那这个为什么会动？对，我就说我不懂它动的原因。好冷啊，我又冷了。比较糟糕的是这次运动量不足，但是吃的东西也一样很重。我觉得我应该更肥了。回去要减，回去一月再减。好，终于要带我去吃铁板烧了耶！因为 Tokyo 卷的用途，铁板烧是最简单的。就算不是找那个他附设的，我一看那个，一看说可以使用 Go To 的那个站，嗯，要不就居酒屋，要不就铁板烧，要不就烧肉，都是那种七八千的，嗯，等着你上钩。所以这个是至少有大品牌啊，嗯，那就是之后真的没用完，没有想用，二月再吃一次金饭就好了。而且二月没什么时间哎。哎呀，你要讲二月要吃简单不？来看看他的帽子，他这个已经变像雪糕一样积了 N 层了。啊，雪糕。有没有？你看它下缘是一层又一层。这不用除吗？不用除啊。自己有一天会掉下来。它积了好多层哦。而且已经比窗户还低了。天哪！怎么办呢？他们？哎，又有一堆人来了。我们要过去还得从上面滑过去就好了。对呀。好冷啊！好冷啊！大家都往这边走，少数人往那边走。哦，我这算是我第一次在路上看到明星哎。第一次啊？你不知道我们看过谁？我说日本的，日本第一次吗？坐好，下车准备。我还看过谁？我是说就是 private 的状况。好，那你超棒的。不然你只说我还有看过谁？没有啊。